第四年參加紅牛漂移比賽啦。其實每一年嘅挑戰都比每一年更加難。對手一年比一年強啦，啲車咧亦都比一年一年進步啊。咁其實人同車都不停咁樣進步啦。特別是今年，因為很多個外國的冠軍車手都是參加全量的比賽，無論是排位賽、追逐賽、有少少失誤都會普遍輸，對我來說是一個挑戰，還有很刺激、很新鮮感，所以我很熱愛這個漂移比賽的運動，我希望可以自己一起進步去贏這個比賽。在未來，我想紅牛這個比賽的車手一定會越犀利，車也會越進步，我不停在練習，也都不停有新嘗試，去攞多經驗，我很希望在現在和未來，會發揮得更加好給大家看，希望多些朋友支持這個紅牛漂移比賽的運動。